大家好，今天我们要给大家带来小猪佩奇的制作拉面的玩具。那有了这个玩具，我们可以制作一碗美味的拉面给小猪佩奇。大家看，这里面有很多制作拉面的食物，让我们一起来看一下这里面都有哪一些食物呢？打开包装之后，这里面有制作食物的食材，还有一张说明书。这是我们要制作拉面所用到的面，它有三种颜色，分别代表不同的味道。这是用来做拉面的碗，然后还有一双筷子。这里面还有蔬菜、肉。小猪佩奇好饿啊，它的肚子呱呱叫，让我们来为小猪佩奇做一碗美味的拉面。首先把面放到热水里，面条煮好了，再把面条盛到碗里，再把肉放到热水里煮一下，肉煮好了，把肉盛到碗里面，让我们再来煮一下鸡蛋。鸡蛋也煮好了，然后往碗里加点汤，再加点蔬菜，还有鱼丸。美味的拉面做好了，让我们来喂给小猪佩奇。小猪佩奇来吃面，再吃一块肉，要多吃蔬菜哦。再把鸡蛋给小猪佩奇吃，喂一些汤给小猪佩奇吧。小猪佩奇好像吃饱了，这里还有一块鱼丸，不要浪费哦。小猪佩奇把拉面吃得好干净啊，让我们把碗也洗干净吧。把碗放到水里面，这样子碗就洗干净了。小猪佩奇好棒啊，你们也来动手做一碗美味的拉面吧。